闽南语连续剧《大下厝》。建昌啊，你甲我讲清楚。歹势，我见到所在啊，这不是我的房间，我的房间伫厨房。什么所在嘛不准去啦？不准我去，哼！你骗什么？我甲你讲，你个大下厝哦，我上大啦，我出去互你看。赶紧去啦！你甲我杀！这不是我的门窗啦！我甲你讲，从即摆开始哦，我要去倒就去倒，我要啉酒就啉酒啦。就算讲哦，你跪我、拜托我、求我嘛唔肯入来这间房间一脚步啦！你想啊你！建昌，建昌！知影阿爸甲阿母吵完未？今仔日吵完，明仔载搁吵，明仔载吵完，后日搁吵，因为是吵袂完的啦。咱是要安怎？我想要出去呢。你要去倒？我想要去找迄个阿婆。那我。世间哪有这多好的代志？我拄着囡仔，竟然是胆界骨了。这么多年来，我想尽办法放袂记这件代志，唔才有法度通过甲这快乐。但即马，我互我想起这代志，后摆的日子，敢有法度继续这快乐是？阿婆，哎呦，你明日哪会走来遮啦？阿婆，你毋是讲无欢喜的时阵会当来你遮？是啊，恁两个这阵心肝内无欢喜是？来，遮坐。有啥物无欢喜的代志吼，讲互阿婆听袂要紧。啥物代志？阮阿爸甲阿母搁在冤家啊。冤家？伊毋若今仔日冤，伊吼逐工拢伫咧冤啦。安尼啦，你心肝内无欢喜哦，阿婆带恁出来行行咧，好无？好，你想要去倒位行行咧？我想要去隔壁庄行行的。隔壁庄？你是安怎哪会想讲要去隔壁庄行？因为行到远的离阮家愈远，安尼哦，我的心情就会愈快活啊。好，阿婆带恁来去隔壁庄行行咧，吼。好。好，行。哎呦，这有咧卖肉粽呢，咱来吃肉粽好不好？好，头家，来钱呢？好，等下哦，有闲再过来啦，哈。头家啊，嘿，我找你。是安怎呀？你看撩我金看啦？哎呦，放心啦，免惊啦，我有钱啦。来，我有这个钱吼，看会当食啥物物件，你甲我传物件，互囡仔食，吼。母娘，你看。头家娘，你是安怎啦？掠我金看，我边敢有垃圾是？母娘，你有感觉咱长头白这看得贵无？这世界上哪有生做遐尼残手的人？嘿啊，参头家嘛吼，敢若袂输工一个母仔因的。虽然因两个生做遐尼残手，也毋过比头家妈较好命，也够两个孙女。头家妈在世的时阵，连孙都无抱。母娘啊，你莫想到较早的代志吼，你就想要哭啦。啊无安尼，伊都全头尾生做遐共款，咱甲当作头家妈看待，
今日伊要食啥物，咱拢请的，拢招待，好。好，给他。阿婆，你是要食啥？哎呦，我拄则毋是甲恁讲啊，我干那只的钱啊尔啦吼，我会当食啥，你尽量甲我传出来，互我这两个囡仔食就好啊啦。好，阿婆呀，咱尽量把好的拢摕出来，互因食饱。好。我讲，这钱面，听我讲。无咯，你做生意嘛爱本钱，你安尼先做会了钱呢。要紧啦，今日头家无伫个吼，大小散吼。安尼哦，哎呦，我哪只好运啦！多谢。阿弟，这肉粽吼，就烧的，啊你家己爱洗哩哦。好，来，阿弟啊，这鱼丸汤足好食的哦，吼。多谢阿弟。你若食不够吼，阿静怎么看？吼。爱分哦，分小吼。阿弟，这粒肉粽是你的，吼。多谢阿姨。洗哩哦，吼。好啦，鱼丸汤啦，哦，鱼丸汤偌好啉的。我唔免啦，囡仔都好。哎呦，你免客气，啊，还有肉骨，肉骨哦，老爷食了哦，骨头甜空空。太细啦，阿婆，这肉粽啦。来，哎呦，多谢。我袂记，尽量食吼。这个放流。哦，这问题吼，咱家唔知有便所无哈？想要变做，我带伊去啦。哎，歹势啦。对啦。多谢。带这个阿姨去吼。乖，阿姨带你来吼。多谢，歹势。好啦，你尽量食啦，我尽量食，免客气，吼。多谢。喂。阿弟，阿姨带你来头前水沟房，好无？阿姨，我家己去就好啊，你甲我去，我会歹势啦。好，我阿姨踮遮等你，你家己去哈。好。我的囡仔应该要遮大汉，唔知你的蛋糕过了好无？阿姨，我放好啊。好，安尼阿姨带你倒来食肉粽，好？好。乖。好啊，今仔日阿婆同款送恁到遮，安尼紧入去吼。阿婆，你带阮入去好无？是安怎？因为我惊阮阿爸阿母一定搁伫个冤家，啊你入去顺续甲伊讲，因莫冤家啊，好无？阿婆，好无啦？阿婆，拜托你啦，婆。好啦，阿婆带你入来去。对啊，真的啦，阿婆，不要紧啊，阿婆，要紧啊。头家娘，这张甲这人，甲这妈袂转来，要安怎啊？也袂转啊，你别去找哦。阿婆，你该啦，这人，阿我是早就甲这妈才转来。所不敢放袂记。婆，你该啦，这阿婆。我是早就甲这妈才转来。阿妹，把这张证传你，紧传你啦！叶夏，你唔免惊啦，我唔是恁大家的鬼魂啦。内桑啊，我有答应你，这世人绝对无要踏入咱家的大门。但不过今仔日，
我还是踏入来啊！我睇甲这是天意，是命运啦。你是阮大家的姊妹啊？是啊，我甲恁大家是相生啊姊妹啦。咱来无听阮大家讲。恁大家伊免啊好意思讲啦。啊，当初吼，恁大官要出来啦，其实是我。啊，毋过阮内甥吼，真少想要继入单家，啊，毋过苦苦甲我哀求，我毋才回叫让阮内甥坐。新郎也毋知影讲新娘已经换人安尼。那可怜，你哪会肯甲所爱的人让阮大家？哪会唔肯啦？那世间上吼，哪有啥物比姊妹情搁较重要？你知影无？为着要互阮内甥安心，啊会当幸福过日子，我搁答应阮内甥吼，一世人绝对无要踏入单家的大门呢。也毋过今仔日吼，我还阁是踏入来啊。人哋讲吼，人选不如天选啊。唉，这个结果，我靠内甥都嘛想袂到。内甥哦，无我来走啊哈。阿姨，阿姨，啊，我今仔日毋是来认亲情的啦。既然吼，阮内甥甲无讲起我这个人，啊，安尼恁就甲当作我这个人无存在，吼，啊，囡仔我也甲你送转来啊。我来转来，我来转来。阿姨，阿姨。我今日才搞就好。哎，阿爸，啊你刚起来？啊你来找我做啥啊？知咯，我哪会唔知啦？阿爸，啊你什么好无？有甲勇惊无？有啊，你要看作用惊啊！哦，阿爸，啊你若无就无一种较使咯。安怎？我的屎都袂堪你哦。来来来，我问你吼，人讲不好有三，什么伟大啊？啊就阮阿公，你阿爸讲不好有三，无有伟大啊。阿爸，啊你若讲我使着，啊我讲安尼就无唔对啊。啊，你都会晓讲不好有三，无有伟大。无我问你，你这阵几岁啊？哈，你不要甲我娶一个某生一个囝，你是参万要我死教吼，我定后思乡哈。阿爸，啊你安讲哪会对啦？啊娶某也毋是咧熬咸菜，往凊彩洒洒的，啊嘛着要有对象。对象，哦，外口的查某囡仔满满是呢，但你这个男伴，敢会使人看你有心甲无心尔啦？阿爸，你讲无毋对啦，外口的查某满满是，也毋过啊我介意人，人也无介意我，啊人介意我，啊我就无介意人诶。阿爸，啊你又讲我使落啦？啊你使就敢唔对哦？你即摆你家己有讲呢，人介意你，啊你无介意别人，莫怪你万一无对象。啊无我问你，隔壁迄个婚姻，迄个查某囡仔唔生也袂歹，啊人介意你，啊你生也无介意别人，无介意呢？哈？阿爸，啊我就有介意算计啊，我8字都袂下啊。你是有甲他过吼，8字袂下。哎，你拢嘛整着你的。你要整着我才无听你安尼咧。我知啦，你还是搁对文英袂死心嘛？我过去我就甲你讲过啊，你甲文英这世人是永远无可能啊！你心内要对真的痴情呢？哈！我看我吼在生时坑你袂赢，我这个已经做成王生啊呢，啊，我搁坑你袂赢，唉，我这抓吼别来啦，好啦。衰在你啦，要娶唔多在你啦。反正吼，我时间吼，甲你这代吼，都已经报效事啊啦。你吼变成罪人啦。哎，阿爸，哎呦，我面仔烧烧，啊，我听吧。啊，唔真正阮阿爸来。阿爸，阿爸。文英，你有看到阮阿爸无？安伯，嘿啊，我真正有看到阮阿爸，阮阿爸甲先开的嘴巴，你看，我的嘴巴红红，你看。
莫想遐济啦，较早困啊，明仔载还佫做生理，吼。无啦，文玲，你敢知影？阮阿爸甲我讲啥？伊甲我讲，不逃有三，无后为大。我咧想，伊一定在天之灵，还搁咧烦恼我。伊烦恼，我即马还是罗汉脚。伊惊阮饲甲到我这代，因为会转转去，所以特别来甲讨帮，特别来骂我。阿好兄，你嘛袂少岁啊，有时阵你着要替家己加想一寡，唔通搁拖落去啊！找一个好的对象，完成阿汉伯的生活。有啊，我有找啊，我几十年前就找到啊，也毋过人都歹嫁我。阿好兄，你莫搁讲回我遮来好。文玲，等了加遮多年，我嘛30岁，我也无想搁讲，也毋过，这嘛毋是我讲的，是阮阿爸讨饭甲我讲的。伊讲，我若搁继续安尼落去，阮饲甲到我这代，就会转转去，我会变成阮饲甲的罪人。文玲，我真正无想要做阮饲甲的罪人。等你来伫阮身边，约束不敢放袂记。阿好兄，敢讲你无认为等我是白等？你若爱看卖你身躯边的查某囡仔，婚姻遮侪年来，对你遐尔照顾，惊你枵，惊你寒，伊是真心对待你，是安怎你唔肯接受？我嘛惊你枵，惊你寒，我嘛照顾你，我嘛关心你是安怎，你无接受我。阿好兄，你明知我一世人无可能嫁予你，你搁安尼戆戆啊等落去，唔但是害着你，嘛会害着我。你若嫁我，嘛免害着你，嘛免害着我啊！你明知我一世人爱的是建昌，你莫为着一个无值得你等的查某人继续等落去。我认为你值得我等啊！阿好兄，敢讲你爱我离开你，你才想会通。你的温情，我一世人已经害袂起。假使若是安尼，我毋但是对不起你，嘛对不起阿安伯。阿好兄，我求你较冷静的，找一个好的对象，就算讲毋是婚姻，只要伊会当好好对待你、关心你，我嘛是会真心祝福你。阿好兄，你就安尼做，我的心肝才放会开，我才能过我家己的生活。你答应我好吗？阿好兄，假使你即马若够你会介意我，听我的口劝，你若是继续等落去，我的心肝sẽ愈càng